南涌小巴站起步，經惠徑到平嘉石澗，在水壩前轉左入惠徑，途中轉入鹿頸管理站，在此下走。路杯清晰，見警告牌轉左，先下掃一段平嘉石澗，來走一轉石板潭。前幾天下了幾日大雨，可惜水量還是強差人意，但仍不減我們的雅興。平嘉石澗是多湖穴見稱，在石板潭中有兩個湖穴是相通的，隊友在玩穿越湖穴，航拍石板潭。離開石板潭，繼續上掃平嘉石澗。離開石板潭後的水不太流動，可以從右邊繞上。回望上面的橋是衛奕信徑，其實石面不太滑，途經村人環，續上掃平嘉石澗。湖穴打卡位，可惜今年降雨量少，大部分的山澗都是缺水。這個湖穴缺了一部分，來到小水壩，石板潭的水就是被水壩截去，左邊橫移首位駁，從水壩的左邊攀上，再跟路杯離開水壩，穿一段竹林，回望水壩，終於又可看到水在流動，大家都坐下浸水消暑，不斷有小談小報，很久沒拍到慢鏡了。續上掃平嘉石澗，約160米分完位，我們走右沿黃嘉石澗，水量尚可，少量攀爬，潭不淺水，偶有小型流瀑。又見水壩，分完位走咗支離間，攀上後是灰路，途中離開灰路往上七木橋廢村，此路不清晰，容易迷路，接上橫七古道，往鹿頸方向走，古道路杯清晰，最後在鹿頸村巴站散。